做这个共享冰箱？就是帮助就是需要帮助的人，然后也顺便就是提醒自己的员工跟顾客不要浪费食物，爱惜食材，然后也提供一个能够给就是澎湖的居民一个提供爱心的一个地方。那大概什么样的人可以过来领取？有需要的人都可以，就是有需要，就是对食物有需求的人都可以来，就是自己来取用这样子。哦，所以没有限制，对，低收啊或者什么？也不见得是说低收入才需要食物啊，就是有可能有很多游民啊，因为澎湖也有很多游民，就提供一个可以拿食物的场所这样。那学生呢？学生也是可以，因为学生在外念书的话，有时候也会遇到一些经济上比较吃紧的时候，对，也是可以提供他们的提供给学生食物这样。所以你们没有限制？对，没有限制。那我们大概什么时候可以来拿这个？其实我们营业时间的话，铁门都有开，早上的10点到晚上的11点，就是都可以提供这项服务这样子。那这冰箱大概都是你们店内的什么样的食物？大部分都是一些热，我们会每天都会提供一些新鲜的热食，然后在收班之后，中午收班跟晚上收班，然后都会把东西新鲜的保存起来这样子，然后提供给需要的人这样子。然后也有一些干货跟一些罐头，就是因为就东西是提供一些可以保存的食物啦。有需要的大家自己来拿。哎，对。